我可以亲你吗？这就是你小时候生活的地方。你明知道我这个房间只有一张床，你还睡着？你干嘛？睡觉啊。你不会要睡床上吧？不然你要睡地上。哦，等你又干嘛？穿衣服睡觉多难受啊！我给你拿睡衣，你别动。只有这2件睡衣了，这个你可能穿不下，这个是我买大了一直没有穿过的，给你。顾西西，你是故意的吧？爱穿不穿。你在这儿画，我出去。不会，顾西西，给我看一下。不给你看。给我删了。不删，我不删。你，我可以亲你吗？西西啊，妈给你拿了。妈，你放那儿就行。送床被子。谢谢。谢谢妈。你小时候画画就在这里画的呀？哦，对，那个时候我才刚开始学画画。什么东西啊？嗯？哎，别，叶子珊，你别，哎，还给我！看看，小气。亲爱的西西，别读出来啊！别读出来。情书啊，顾西西，嗯，你居然把情书还留在抽屉里，还留了这么多。被人喜欢是一件很幸运的事情。今晚就它了。什么？今晚就读这个，让我睡觉。想得美。那要不，我们把刚才的事情继续。哎，从哪方开始读啊？想听哪方？啊？晚安。